大家来看这道题啊，183页。啊，这道题当年考的惨透了，相当一批同学这道题一个字没写，一个字没写。A 是 M 乘的矩阵 ，B 是这个矩阵，要同学证明那么的大于0，必正定。啊，要大家证明 B 正定，大家别忘了，首先检验 B 是对称的，对不对？证明前提是不要对称啊，但是把 B 转至向。啊，但是 B 转至向是不是把括弧转至向？大家打开括弧，大家整理一下。啊，我想大家一整理，是不是很容易看出来 ？B 的转至要等于 B， 所以要说 B 是对称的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把 B 的对称性检验好了，第二步是不是要做正定的证明了？啊，命题老师编这道题就是考同学定义法，所以大家下面要干嘛？啊，大家是不是要来构造二次形？啊，因为 B 是对称的呀。B 是对称的，所以这是不是叫二次形的矩阵表示 ？B 是对称的，啊，二次形的矩阵表示 B 是不是二次形的矩阵？大家把 B 呢，是吧？把它给带进来，把 B 带进来以后啊，大家下面用分配率一乘啊，用分配率一乘，是不是得到这个结果？是吧？用分配率是不是得到这个结果？好，现在这个地方，大家应当清晰的吧？这个地方是不是就是它？对不对？这是不是就是平方和？这个平方和是不是要大于等于0？这个呢，是不是也是平方和？这个平方和是谁？X 是谁啊？是吧 ？x 是一个 n 维的列向量，大家，那么 x 的转至 x 呢 ？x 的转至乘 x 是不是变成了这个？对不对 ？x 转 x 是不是变成了这个平方和？这是不是也是平方和呀？是不是变成了这个平方和？对不对？啊，现在怎么样 ？x 不得0的吧 ？x 不得0的，所以这是 x 这小 x 是不是一定有不得0的呀？所以不得0，所以这个平方和呢，是不是是严格大于0，对吧？因为 x 不得0的吧 ？x 不得0啊，这小 x 是不是有不得0的呀？是吧？所以这个平方和一定是严格大于0，而这个平方和呢，是不是大于等于0？是吧？但是这俩平方和别混啊。这个平方，这个平方和是不是应当是它呀？啊，这个平方是不是应当是这个呀？啊，是不是应当是它？对不对？好，这样一来，这个是不是已经做完了？啊，当那么的大于0的时候，啊，对，只要是不得0，这是严格大于0吧？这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这是不是有严格大于0？所以它俩合在一起呢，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这个是严格大于0，这个是不是大于等于0？严格大于0，大于等于0，合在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啊，所以它是不是就证出来了？啊，只要 x 不得0，啊，函数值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所以二次形是不是就正定？二次形正定，说 B 是不是就正定矩阵？啊，大家这种题的考法是大家非常不熟悉的，考大家定义法，又是考大家这些符号，这个符号什么意思？啊，这个符号什么意思？啊，大家这些地方都要把它搞得仔细的，对吧？好，大家看184页。
大家看18题 ，A 正定 ，B 反对称，证明 A 减 B 方可逆。啊，我想在这儿先帮大家复习一下反对称。什么叫反对称？反对称定义是这个。啊，如果 A 的转值等于负 A， 咱们就称 A 是反对称。如果 A 的转值等于负 A，A 就叫反对称矩阵。这反对称的定义。那么作为反对称矩阵，如果大家把它写出来，大家直观上来看是什么样子的？反正写出来一定是这样的。主对角线绝对都是0，反对称绝对都是0，不可能是3，不可能是5，一定都是0。如果这是1，这一定是负1。如果这是3，这一定是负3。如果这是2，这一定是负2，反对称一定是这样的矩阵。AII 都要得0，AIJ 等于负的 AJI，这是反对称矩阵写出来是这种形式，这是反对称的定义。那么作为反对称矩阵，还有一个非常简单的常识，大家想这是反对称的定义，对不对 ？A 的转值等于负 A， 是不是反对称的定义？大家现在怎么做？两边算行列式。大家两边算行列式后，现在这边呢，是不是用行列式的性质？经过转置行列式的值不变吗？大家这边呢，再用行列式的性质大家把负1拿出去大家把 k 拿出去，是不是 k 的 n 次方这别错把 k 拿出去，把 k 的 n 次方，是不是 a 的行列式？对不对？大家看见，大家能不能看见一件事情n 如果是奇数呢？这个数等于它的相反数的吧？是不是等于相反数的？所以奇数阶的反对称矩阵，奇数阶的反对称，它的行列式肯定得0。奇数的反对称，它的行列肯定得0。我想借着这道题反对称矩阵给大家说这么几句话。下面大家回到这道题。大家把 a 减 b 方是不是写成 a 加上负 b 乘 b？ 是不是 a 加上负 b 乘负 b 呢？是不是 b 的转值？因为 b 是反对称呢，a 减 b 方是不是写成 a 加上负 b 乘 b？ 负 b 是不是变成 b 的转值？好，大家打开括弧。大家打开括弧以后，大家看一下 ，a 是正定的吧？它的潜台实际上是对称的。所以 a 的转值是不是等于 a？ 大家把括弧打开一整理 ，a 减 b 方的转值是不是等于 a 减 b 方？所以 a 减 b 方应当是对称矩阵。a 减 b 方是对称矩阵，大家是可以做二次形了，因为是对称了，是不是可以做二次形？大家一做二次形，这是个二次形的矩阵表示。a 减 b 方是不是二次形的矩阵？是不是二次形的矩阵？大家现在呢，这个二次形，大家把 a 减 b 方再改回来，再改成这个。大家一改成这个以后，用分配率一乘，又出现的这种符号吧？大家小心点，二次形的经常有这种符号，经常有。这是平方和，这是平方和，
是不是大于等于0，对不对 ？a 是正定的，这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啊 ，a 正定啊，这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这是平方和，是不是大于0？合在一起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啊，现在就正出来了吧？值呀，啊，值 x 不得0，函数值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是吧？因为正定啊，它是严格大于0的，而这个是平方和，平方是大于0啊，一个大于0，一个大于等于0，合起来是不是严格大于0？啊，所以二次形是不是就正定了？啊，二次形正定了，大家下面怎么结尾都行。啊，比方说大家用什么正定的充分必要条件，顺序就是全大于0，是吧？顺序最后一个是不是 a 减 b 方啊？是吧？是这行距是不是要大于0吧？行距大于0呢，是不是就可逆啊？啊，所以大家后面怎么结尾都行。大家可以这么说呀，啊，正定的充分必要条件是不是特征值全大于0？a 减 b 方的特征值全大于0的吧？特征全大于0啊，是不是可逆啊？我想这个可逆大家怎么说都可以。好，这个正定啊是大家难点啊，大家复习的稍微小心点啊，就注意这种定义法啊，就大家这些符号多看一看，搞清楚是平方和啊，注意这个符号。好，还是184页啊，下面呢要帮大家串3个概念。等价，什么叫两个矩阵等价？它的定义是什么 ？A 矩阵经过数呢能够变成 B 矩阵，是不是两个矩阵等价？对不对？好 ，A 矩阵经过数呢能够变成 B 矩阵，如果有行变化呢，是不是左边有数等矩阵？有列变化是不是右边有数等矩阵？经过行变化，经过列变化是变成了 B 矩阵，是吧？大家是不是可以这么写？下面大家用个代号，这些数等矩阵的乘积，大家给个代号，比如一个叫 P， 一个叫 Q， 啊，所以什么叫等价？如果有可逆矩阵 PQ， 是吧 ？PQ 等于 B， 是不是两个矩阵等价？啊，大家可以换另外一条线。经过初等变换，均的质不变，啊，所以 A 和 B 如果 A 经过初等变成 B 的呀，所以 A 的值和 B 的值一定相等。啊，反过来啊，如果两个矩阵形状相同，啊，形状相同，质相等，就一定等价。啊，大家两个矩阵等价。这是大家考察它的方法。相似，相似的定义是什么？如果存在着可逆矩阵 P， 啊 ，P 零 P 等于 B， 是要 A 和 B 相似，对不对？啊，咱们上午说的相似，大家定理不够的，所以大家在相似这儿能做的题有一定的局限性。大家怎么证两个矩阵相似啊？啊，如果有一道考题要大家证明俩矩阵相似，如果考大家，你们只有一道题能做。啊，如果考大家这种题，就一道题能做，大家就找个中介 ，A 和这对角 ，B 也和这对角，啊 ，A 和 B 就相似。啊，如果考大家两个矩阵相似的证明题。大家就这一道题，别的题不可能。好，大家还会什么？会一点简单的不相似。啊，这是不是相似的必要条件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这是相似的必要条件。但在这4个条件中，只要能找到一个啊，只要能找到一个不等号，就是不相似。啊，所以大家啊。4个里面能不能发现一个不等号？特征值也好，质也好，行距值也好，积也好，只能发现一个，那就说不相似。还有一道题，
如果 A 和对角相似，那 B 不和对角相似。A 和对角 ，B 不和对角 ，A 和 B 是一定不相似，是吧？所以大家在不相似的问题上有这么2种题，一种题用相似的必要条件挖一个，另外一种题就看和不对角相似。如果 A 和 B 不和 ，A 和 B 一定不相似。数1考过这道题，证明2个实对称矩阵相似，它的充分必要条件是特征值相同。我建议大家有空的时候做下这道题，看看会证不会证，是吧？我觉得大家应当会证了，是吧？要大家证2个矩阵相似，就是用这个，对吧？就用这个。好，这是关于相似。合同，什么叫合同？存在着可逆矩阵 C 等于 AC 等于 B， 是不是 A 和 B 合同？这是不是合同的定义？合同是从哪儿来的？合同是不是2次形做坐标变换，对不对？这样2次形做坐标变换，是不是这个新的2次形？新2次矩阵是不是合同的？在这儿呢，有一个定理叫惯性定理，考试大概呢要求是了解，这定理的意思是什么呢？2次形经过坐标变换变成了新的2次形，原来2次形的正惯性指数和现在2次形正惯性指数一定相同，原来2次形的负惯性指数和现在2次形负惯性一定相同，这就叫惯性定理。所以大家会判断合同，但怎么判断呢？正惯一样不一样？负惯一样不一样？如果都一样，就合同。所以大家2个矩阵3套东西，等价相似合同。好，大家来看这个最简单的例子。比如我问大家，他们俩等价吗？他们俩相似吗？他们俩合同吗？但是会马上说答案，他们俩等价，理由质相等，所以等价。啰嗦一点，大家做行变换，第2行乘上2，A 是不是变成 B 了？是吧？经过行变换 ，A 是不是能变成 B？ 所以他们俩等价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当然最简单用质，是吧？质相等，所以等价。好，第2个，他们俩相似吗？大家能不能马上说答案？他们俩不相似，对不对？现在理由特别的多呀，随便抓一个吧。相似是不是行离式要相等啊？这个行离式等于2，这行离式等于4啊，所以不相似。抓行离式可以吧？大家抓这个也行吗？相似不是特征值相同啊？1、2、1、4，特征值不同吧？所以不相似。别忘了这个既，相似不既要相等？3、5不相等，对不对？所以不相似。所以这道题不相似的理由多得很，随便说一个。好，他们俩合同吗？合同不合同看什么？是不是看正负惯性指数？这个矩阵是不是代表这2次形？这个矩阵是不是代表这个2次形？正惯性指数2，负惯性等于0，正惯性指数等于2，负惯性等于0，所以他们俩合同。所以合同不合同看正负惯性指数，看负惯性指数，看正负惯性指数。
啊，这道题大家可以记一下啊，记一下。啊，记在186页的上面吧。186页上面是不是有点空白？对吧？啊，07年的考题啊，一道选择题，啊，4个选项我也没让大家记。这道题呢，就问大家，他们俩相似不相似？他们俩合同不合同？啊，给这4个选项。他们俩相似不相似？他们俩合同不合同？啊，他们俩相似不相似？大家能不能马上说答案？他们俩怎么样？不相似。理由？记，对不对？相似的记要相等。这是6，这是2。不相似，对不对？好，他们俩合同吗？啊，他们俩合同吗？是不是问大家正负关系指数？大家这个矩阵代表二次形是谁啊？啊，这个矩阵代表二次形，是不是是不是 x1 方加上 x2 方，对不对？这个就代表二次形，基本上是正关系指数等于2，负关系指数是不是等于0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问他们俩合同吗？问题是不是就变了？是不是大家研究这个二次形？这个二次形正关系等于2吗？负关系等于0吗？如果等于，是不是就合同？有一个不等，是不是就不合同？好，大家想象。啊，现在问题就来了，大家怎么求啊它的正负关系指数？啊，怎么求？是吧？正负关系指数对谁讲的？是对标准形讲的。所以大家要看正负关系指数，是不是要看标准形？怎么看标准形啊？2条路，一条路求特征值，对不对？大家把特征值求出来，是不是看见啊标准形？另外一条路配方，通过配方是不是看标准形？啊，所以大家别忘了啊。遇到正负关系指数的题目，大家应该有2个思路，或者用特征值，或者用配方法，对吧？好，现在这道题，这道题的特征值，大家是不是可以这么做，对吧？是不是用行列式来做，对不对？大家把行列式一算，啊，这行列式算法太多了。大家把它全加到第一行可以，大家这2行加减也行，大家怎么做都行啊！我想啊，大家这道题怎么做都行，是吧？大家通过行列式是不是把特征值求出来？啊，大家还记得我上午给大家打过的埋伏吗？这道题的特征值除了这么做之外，用行列式做这道题是不是一个特殊的方法？大家还有点印象没有了？这道考题的 A 矩阵，这道个 A 矩阵是不是可以这么写啊？
对不对？这 A 矩阵是不是可以这么写啊？啊，大家这是不是叫3倍单倍矩阵？啊，我还把它叫 B 啊，别跟它混啊，别跟它混。我现在习惯上把它叫做 B。再讲，那么 A 的特征值呢，是 B 的特征值加上3啊。B 的特征值是不是马上说答案？是不是质为1的矩阵啊？有一个特征是不是应该是 G 啊？另外呢，所以这个特征是不是应该是-300？这个特征值是-300，那么 A 的特征值呢？啊，是不是 B 的特征值加上3啊？啊 ，A 值是不是就求出来了 ？A 的特征值一求出来，是不是有2个正特征值啊？啊，所以正关系是不是等于2？是不是负关系等于0？啊，所以大家啊，通过特征值是不是可以把啊，大家是不是看出来了？是吧？现在2次形 A 是不是正关也是2，负关也就是0？啊，所以他们俩怎么样？正负关一样合同，但是不相似。啊，现在不相似，大家这道考题做到这儿，是不是有另外一个理由？因为 A 等是330，B 等是110，特征值不一样，所以不相似。啊，这个这么做是比较可以，对吧？好，大家看看这道题吧。这道题考得太惨了，是吧？186啊，186页啊，举2阶矩阵的例子，特征值相同，但是不相似。啊，当时一个考场举的真是没有1个2个，啊，全是错的。啊，大家应当从什么角度来设计这个反例？你想改卷子的时候啊，每个同学的例子都不一样，改卷子老师应当抓什么要害，能一眼看出来同学的例子是对还是错。我现在给大家一个提示，大家考察一下，他们俩相似吗？啊，这俩矩阵相似不相似？啊，我问大家，2个矩阵相似不相似？你们只有一条路可走，是吧？是不是只有这一条路？有没有对角矩阵当中介？如果有就相似，没有是不是就不相？你们就这一条路，没有别的题，别的你们全部会做，对不对？再讲是 A 是不是上三角啊？特征值是不是1和3啊？是不是有2个不同的特征值啊？有2个不同 ，A 是不是一定和对角相似啊 ？B 是不是下三角啊？特征是不是1和3啊？是不是有2个不同的特征值啊？所以 B 是不是一定和对角相似？啊，特征值谁叫南北的1，谁叫南北没关系吧？对吧？所以 A 和 B 是不是都同一个对角矩阵相似啊？和同一个，所以 A 和 B 是不是一定相似？好，大家由我给大家的这儿，能不能得到一点启发？密题老师设计这道考题是希望大家怎么来构思反例。大家设想一下啊，如果大家考场里编反例的时候，你如果编的这个 A 矩阵啊，有2个不同的特征值。你如果编 A 矩阵有2个不同的 A， 是不是就和对角相似了 ？B 呢，是不是也和对角相似了 ？A 和 B 是不是就肯定相似？对不对？如果你编反例编的特征值不同 ，A 和对角 ，B 也和对角 ，A 和 B 就肯定相似，说明什么呢？
大家编反例必须把特征值编成重根，对不对？你如果编的反例特征不同，比方你编那个13，A 是不是和13相似了 ？B 是不是也和13相似了 ？A 和 B 是不是一定相似？所以你编的特征不同，你编的矩阵一定是相似的。所以当时怎么改卷子，就是看同学你编的 A 矩阵特征值是不是重根啊？如果是重根，往下看，看你编对了没有。如果你编的特征不同，连看都不看，绝对错了。啊，下面问题又来了，特征是重根，怎么编反例？这就是我上午复习的哪一个考点？特征值有重根，有的 A 和对角相似，有的 A 不和对角相似，对不对？有重根了，有的和对角相似，有的不相似，所以大家怎么编反例啊？大家干脆把一个写成对角矩阵，另外一个呢有重根，不和对角相似，是吧？这么来构思啊。如果大家能这么构思，我估计大家这种反例会编了。啊，我给大家写一个啊。大家看一下33这俩矩阵特征是一样吧？好，现在大家要认识它们俩不相似啊，这俩矩阵不相似啊，这俩矩阵为什么不相似？咱们先说一个啰嗦的啊，咱们说一个上午的方法，一会儿咱们再换一个方法。为什么它俩不相似？特征是有重根，和不对角相似。咱们上午怎么复习的？特征有重根了，和不对角相似，是不是要求质啊？咱们把上午思路再帮大家过一遍啊，这个思路大家一定要复习好。现在重根是谁？重根是3，这是不是要求3E减 B 的质？啊，3E减 B 的质是1，n 减去质呢，是不是等于1？n 减去质等于1，告诉大家什么？是不是告诉大家齐次方程组是不是只有一个无关的解？啊，现在只有一个无关的解，大家换一句话，是不是那个等于3？是不是只有一个无关的特征向量？2重根只有一个无关的特征向量，所以矩阵 B 不和对角相似。A 是对角矩阵吧？只有 A 和 B 不相似啊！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俩矩阵特征是一样，但是不相似啊！大家这个方法啊，一定要好好整理啊！一定要好好整理。有重根了，研究质。大家求个质以后，就算 n 减去质，一算 n 减去质，是不是知道有几个解？这也就知道有几个特征向量，是吧？是不是来考察和不对角相似啊？这个方法大家一定要复习好，考不考不好说啊，考不考不知道，但是大家复习好。啊，这道题这么说呢，啰嗦的一点。啊，我不知道有没有同学能够换方法说出他们俩不相似来。什么叫相似？存在着可逆矩阵 P 列 P 等于 B， 是不是就要相似？是吧？存在着可逆矩阵 P 列 P 等于 B， 是不是要相似？这是相似的定义。好，大家想，现在大家这么考虑啊。对任何的可逆矩阵 P， 大家看 P 列 P 是谁 ？A
A 是不是就3倍的单倍矩阵？啊，这 A 大家看，我先给 A 是不是就3倍单倍矩阵？啊，大家看，那 P 那 P 呢？是不是就是它呀？但是把3拿到外面去啊。啊 ，P 逆乘单倍再乘 P 是不是等于单倍矩阵？是不是3倍单倍矩阵？啊，大家看到什么？对任何的可逆矩阵 P 那 P 是不是永远等于 A 呀？是不是告诉大家 A 矩阵是不是只和它自己相似吧？是不是 A 矩阵只和它自己相似啊？是吧？所以 A 矩阵不能和 B 相似啊？是吧？大家用这个方法是不是也可以说出来 A 和 B 是不相似的？对吧？啊，我声明一下啊，我现在给大家举的这个反例不好，啊，这个反例啰嗦了，不好。但是呢，我现在帮大家把这儿的反例全举好了，啊，我现在等于帮大家举的4个反例，相似的行列式相等，行列式相等吧？不相似，对不对？相似的质相等。这俩质相等吗？不相似，啊，相似的特征值相同，啊，特征值相同吗？不相似。相似的话是不是迹相等？啊，这俩迹相等吗？不相似。大家有没有？这俩矩阵相似的1、2、3、4个必要条件全都成立，全都成立，是不是仍然是不相似的？啊，所以这是相似的必要条件，啊，我帮大家这儿举的4个反例，对吧？4个都给大家举反例了，但是这道题这么举累了，啊，有没有同学想到这道题有一个非常好的反例？啊，这道考题一个非常好的反例是谁啊？啊，这道考题一个非常好的反例是它呀。特征值一样吧？0、0、0、0不相似。啊，他们俩不相似，大家别跟前面的题那么兜圈子了，一句话，对不对？相似的必要条件是什么？相似的必要条件是不是质要相等啊？这个是0，这是1啊，所以绝对不相似，啊，所以他们俩不相似，所以简单的多得多。是吧？我想考场如果能想到这样的例子，是不是就好了？是吧？但是考试院当年试卷被在这说了半天，啊，就同学复习的非常不到位，是吧？好多人没想清楚，对不对？啊，咱们上午给大家证过啊，相似特征值相同。现在是不是给大家举的反例，是吧？特征值相同是不一定相似，对吧？数1考的这道题，两个实对称矩相似，重要条件是特征值一样。啊，我建议大家啊，以后有空把这道题做一下，是吧？这道题我觉得大家应当会证。现在呢，大家跟着我啊，用这道题的结论往下。我现在用数1考题的结论啊往下做，大家看，特征值是不是就2次形标准形里面平方项的系数，对不对？特征值相同呢，标准形是不是就相同？标准形相同。是不是正负关系指数就相同？啊，正负关系指数相同，是不是就合同？好，大家顺着箭头，相似怎么的？一定合同，对不对？相似一定合同，因为相似特征值就一样，特征一样，标准型就一样。标准一样，正负关系就一样，正负关系一样，合同，回不去，对吧？合同只保证了正负关系指数，正负关系指数相同，不能保证特征值，所以合同不一定相似，对不对？大家再看看咱们一开始的那个例子，
他们俩合同吗？不相似，对不对？只是正负关系一样啊，不相似，因为特征值不同，对吧？所以相似一定合同，合同不一定相似。好，还是186页这道题。186页啊。这道题应当怎么思考？命题老师编这道题在考同学什么？初一的考题。两个实对称矩阵相似，重要条件是什么？特征值相同。所以这道考题它的背景就是数一的这道考题。这是实对称的吧？这也是实对称的吧？两个实对称矩阵相似，它的重要条件是什么？是不是特征值要相同？所以大家这道题要怎么做呢？但是把 A 和 B 的特征值求出来。要求 A 的特征值，是算这个行列式啊？是不是要算这个行列式？但是这道考题怎么做？抓这个 A 和这个 A 啊，是不是抓这个和这个？大家是不是第三行的负1背上去啊？这是那么的吧？这是0。负1背上去是负那么的，对不对？那么的是不是公因式了？好，再做一个0，第一列加到第三列，对不对？好，下面呢，是不是按照第一行来展开？是不是那么的？是不是乘上这个行列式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行列大家算一下是不是主电和大家算一下，大家整理一下，应当是这个结果大家把这个行列式算一下，我不算了大家算完这个行列式，应当是这个答案。好，但是把那么的减 A 的算好了，下面是不是要算大家看 B 的特征值呢？是不是2B0？B 的是不是对角矩阵是不是2B0，对不对？好，两个矩阵相似，充分必要条件是不是特征值相同？这个0和这个0是不是就抵消了？对不对？这是0吧？这个0是不是就抵消了？所以这个矩阵的特征值应当是2，这个矩阵的特征应当是 B， 对不对？这个中括弧代表的特征值应当是2，这个中括弧代表特征应当是 B， 2是特征值大家把2带进去呢，把2带进去，是不是要得0的？对不对？那 B 应当是它的特征值吧 ？B 是大家把 B 带进去，是不是要得0的？对不对？是吧？2应当是它的特征值 ，B 应当是它的特征值，一带进是不是得到俩式子？大家看一下，2的平方没了吧
2b 和2b 没了吧？是不是形成2a方？大家看 b 方和 b 方给减没了吧？2b 和2b 给减没了吧？是不是2a方？是吧？但是这俩是不是就是 2a 方等于0？2a 方等于是不是 a 等于0？是不是 a 等于0？和 b 呢？没关系吧 ？b 爱得几得几吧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矩阵相似的重要条件是什么 ？a 等于0 ，b 任意，是不是 a 等于0 ，b 任意，对不对？好，大家看14年的考题。啊，大家记一下啊，这道题啊，记一下。啊，14年的考题啊。二次形的负关键值是1，要了解就 a 的取值。啊，咱们前面怎么说的？啊，正关系指数、负关系指数啊，正关系、负关系指数是不是对？啊，正负关系指数是不是对标准型讲的？所以大家要看正负关系指数，就2条路，一条路通过特征值，另外一条路通过配方法，对不对？问大家正负关系指数的考题，大家别忘了就2条路，一条路特征值，一条路配方法。啊，我想这道考题，这道考题如果大家求特征值，我估计你们不会求，这道题求特征值大家不会求，所以这道题只是考大家配方法。所以大家把二次形把它配方变成标准型，大家来研究负关系等于1的时候 ，a 应当等于几？所以现在借着这道考题再复习一下配方法啊，再复习一下配方法。先配 x1， 这个 x1， 这个 x1， 大家把这两项集中，大家把这两项集中以后，大家把它配成完全平方啊，是不是要填上个 a 方 x3 方？填成 a 方 x， 这是不是变成完全平方了？好，大家现在把刚刚没用到的2项先抄下来，这项没用吧？这项没有，是不是把它先抄下来？抄下来，大家这儿配方是不是加的呀？是不是马上要再减？一加再一减，是不是保证的是等号？对不对？现在大家把这是不是写成完全平方？这一写是不是就是它？这写的就当是它。x 配完了，下次要配 x2了。这 x2， 这 x2， 大家把这两项集中，把它配成完全平方。要配成完全平方，是不是要加上一个4倍的 x3 方？一加上是不是变成完全平方了？这加的外面是马上要减，这说的是加，其实这是不是减号啊？所以大家是把外面要加上，这里面是加，但是外面是减号啊，是不是要加上它？大家把它一抄下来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这个是不是又写成完全平方了？大家这个一整理，是不是变成它？好，大家在这儿因为负关系是1啊，负边是只能有1项吧？是不是这是不是有1项了？这有1项呢，这一项呢是必须大于等于0吧？
啊，这不能是负的吧？是不是要大于等于0啊？所以4减 a 方是不是要大于等于0？啊，4减 a 方要大于0，是不是 a 就求出来吧？啊，这道题考的不行，啊，因为这道题同学可能没有想到要用配方法，这道题用特征值，我估计大家不会求，啊，我跟你讲，这道题特征值大家求有点困难，啊，所以正负关系指数或者特征值或者配方法，啊，大家思路要搞清楚。啊，这道题我不讲啊，大家看一眼，14年的考题。要同学证明俩矩阵相似，大家看看，数1同学难度系数0.382，区分度0.701，数2 0.354，区分度0.67，对吧？数3 0.368，区分度。考学中心对这个区分度特别满意。啊，区分度高什么意思啊？区分度高就是复习好的同学这道题满分没错。没考好的这道题得分低，是吧？这就叫区分度高，啊！但这道考题要同学证明俩矩阵相似，大家看，也就1/3同学吧，是不是就1/3同学会做？是吧？这道题大家有空自己证一下，啊，这就前面复习的怎么证俩矩阵相似？找对角矩阵当中介 ，A 和谁相似 ？B 和谁相似 ？A 是不是就相似了？啊，我想这道题，我觉得大家现在应当会做了，好吗？啊，我想2次性特征值就帮大家复习到这儿啊。有一个考点没复习啊，数1同学啊，向量空间，是吧？我建议大家在这个微言课的网站上找一下，我有个视频，是吧？我记得好像我讲的有30分钟左右，我有点忘了，是吧？大家在那网站上看看那个向量空间那个视频，好吧？在内容上我觉得够了啊，大家好好的整理，是吧？因为现在连着讲，大家消耗的不够，是吧？大家把笔记好好的整理一下，7月、8月、9月整理笔记，啊，10月、11月、12月做真题，好吧？大家加油！好，咱们课到这儿。